递过来了，快点，把话也让一点，过去，快点，让一点嘛，我上递来了，快点，放一下，走，走，还伸个懒腰啊，嗯，咦，你咋这么懒呢？嗯。拐了拐了，这太阳又阴回去了，我这个阳江都还没有晒好，才晒成这个样子，要是再有一天的太阳晒的话就更好了。这个彩椒都不知道收了多少次了，现在又可以收了。这个彩椒依然是大颗大颗的，这个叶子都黄了，估计再收个一两次就差不多了。哇，看这个大辣椒这么红了，看又收了这么多。就这几个香菇了。再来削个土豆。大家好，我是欧妹。这天气啊变得真的是太快了，这是家里最后几个鸡腿了，还准备了一些香菇、土豆还有辣椒，等会儿就把这些鸡腿弄来吃了。先来洗一下啊，先来把土豆和辣椒切一下。再来把鸡腿切块，起锅烧水，鸡腿冷水下锅，来点料酒，大火烧开，焯好水就捞出来清洗一下。起锅烧油，油热，把鸡肉倒进来炒。炒至微微焦黄，加入姜蒜、干辣椒、花椒，然后加入豆瓣酱、黄豆酱，翻炒几下，再加入少许的生抽、老抽、蚝油，再加入热水，把土豆和香菇倒进来，加入少许的盐，然后盖上盖子焖煮一刻钟，时间到，把辣椒倒进来，可以了，出锅。香喷喷的土豆香菇炖鸡腿就做好了，先来尝一下鸡肉，太香了，香菇，这香菇啊吸足了汤汁，非常好吃。这个土豆非常的面，来碗米饭，
放了非常多的菜椒和线椒，还有一些小米椒和干辣椒，香香辣辣的，非常好吃。今天做的这个香菇土豆焖鸡啊，真的非常好吃，朋友们可以去试一下。